Hello Vogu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。今天的造型是2324的高级手工坊，然后配上了一个很特殊的一个贝雷帽，对，然后比较轻松自在的风格吧。哦，我觉得这次秀非常非常酷，我很喜欢很多的风衣，然后黑色系列的衣服都很喜欢，配上海边的整个画面，然后再配上木地板，然后再加上模特的走秀，很有电影感。最后倒数的那个白色衬衫和那个贝雷帽，我觉得那身很酷，再加上那个模特也非常的酷。我不太喜欢 too much， 然后会轻松自带一些吧，舒适一些。可能不需要平衡吧，就是在什么时间做什么样的事情，然后去认真去做就好了。其实这个两首歌中间有一个很有趣的故事，是最开始是有了旁观者的曲子，然后同时也有两版词，一个就是万物可爱的词和旁观者的词。那我也很喜欢万物可爱的词，所以钱磊老师就给我写出来了一首万物可爱的曲子。所以说万物可爱的词呢是可以套在旁观者里面去唱的。对，可能你应该是第一个发现的。